日职中日龙队体能教练盛崎更是在日本十分出名，不但因为他是中日龙队球队人员，而是因为他自1994年担任教练期间25年，培育出很多好选手。即便他不是选手出身，也受到许多球员尊敬。前中日龙队我国好手陈伟英就是他培育出的巨头。盛崎更是说，陈伟英是十分认真的球员。2004年他当时来中日，我也刚好到这来。陈伟英因为手肘问题开刀，之后的复健、治疗甚至保养都由盛崎盯着。他说，当时就知道陈伟英是要争先发轮值的球员，所以他的态度跟自我要求都很高。不过他也透露，当时陈伟英一开始进来的二横线3年，其实对跑步不是很擅长，但是后来下半身越练越壮，加上重量训练等，让他本来就很好的基本动作，甚至于传接球等，都是中日队数1数2的等级。传接球是基本，陈伟英在这里本来就是比别人好，而他的身体柔软程度很好，可以做出很棒的投球动作。盛崎说，中日龙队2008年在陈伟英、吉健一起等选手活跃表现下，让人感受到盛崎的魔法，不但在场内、场外也发酵，因为选手都知道自己管理。提到陈伟英这几年受伤，盛崎说他今年一定会很强，因为他做了很多努力，现在也越来越好，有机会创造佳绩。